我有个闺蜜，千万不要让她手握上方向盘，不然就……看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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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烦不烦呢你？你干嘛？在后面在扒啦？红掉了，不是。我说我被你现在补口红。OK。哎，警察警察警察！落汗。小姐，怎么又是你啊？小姐，你的包包忘在车顶啊！坏掉，在哪里坏掉？我不知道啊，就是它不动了。你应该要先打给那个道路救援吧。道路救援，他要找谁啊？我觉得你还是不要开车好了。你小心啊，前面有奶奶。你先唱歌。精神好，爱情强。哦，你到底会不会开啊？你行不行啊？天哪，我真的觉得我要死了。桥下，河滨公园吗？我好像也在河滨公园。我看到你哎！你在哪里？我来救你啊！你这来得很快哎！对啊，你车怎么了？我车坏掉。车干嘛？我看一下。有气还好好的。